画面中看到路树被强风吹得摇摇晃晃，一旁还有机车不敌强风被吹倒。受台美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澎湖今天刮起11级以上强风，海上交通至少停航2天。带您看一段现场访问。今天跟明天都没有开。那你们是要下万安，没办法等到有船，或者是下午的话可以做光正。澎湖县政府的交通船南海之星2号因为风势太大，基于安全考量，跑七美、万安2个离岛的交通船23号、24号停航，开航时间要25号参考气象局预报。若届时乘客量大增无法疏解，将租用民间船只加班运输。除了县内的交通船停航，8000多吨的新澎湖轮也一样不敌强风，公告高雄往澎湖的航班停航。由于这一次强风预计要延续到周5之后，船班何时能恢复尚未确定。至于空中航班的部分，则暂时不受影响。